说好了。放心，此事天知地知，你知我知，绝不外传。这边也有啊！有了帝君的允诺，想要什么都唾手可得，你却用来换这个。你若勤勉修习，日后便可参加晋升贺典，也就不用这样偷偷摸摸的。我找对了靠山，一样可以看到美景啊，而且还是独一份的，这多划算！但你可要报警啊！你要干嘛？你别乱来啊！现在可就由不得你了。啊！你这小人，加速都不跟我说一声。手。谁想抱你啊？这样的赐福我经历过千百次，直到今日，才知美景更胜银河。一点点仙力，就可以让人如此快乐。给谁的？秘密。秘密？屁是没有见过赐福的微末小仙。你干嘛？你还给我！你干嘛？还给我！本君可提醒你，修仙之人不可有情。你这人心眼怎么这么龌龊？这是给芷溪的。你们神仙可真是太奇怪了。天庭既然不让有情，那像那些去凡间历难的仙官，那帝尊肯定管不了他们了。本君可真是想多了呀！以你的懒，再给你几万年也修不到上仙，连灵书笔都敢要，也不怕把牙给崩了。没规没矩，连个睡觉的样子都没有。做一粒通宵八荒的心，碧落无趣到流泪的人间去，却以为常有四海的月，尘埃如洗，难过欢喜都轻易的忘记。你掠光了青丝缠入指尖，还沉迷于一瞬间花开的时息，偶尔兴起也泛愁绪，温柔捂住了一颗心，经不
自禁的分一半出去。都怪时光风絮，红尘沙一吹向你，心字涌入潮汐，频频万击，禁止所起，只怕眼角泪滴一次溶掉你背影。我的痴情，我的须臾，一次看懂万物凋敝，而后轨迹都偏向你。望着你，是最近的远行，比苍生多一点爱你的你为离开你，像奔走在原地，云之缝隙，不得涟漪，是最坏的事情。年月过了，青丝沉入知己，也迷失在那些不堪一击。流水东去，一往唏嘘，看温柔无助般可惜，还不自禁的一并交出去。都怪时光风絮，红尘沙一吹向你。九重天还真没有谁的字写得比你更丑。频频问起，情之所及，只怕眼角泪滴一次溶掉你背影。我的痴情，我的须臾，我的全部都偏向你。我浮于朝着100遍天条。哎呦！啊！难道是昨天我糊涂了？糊涂当中抄完的？还是又是那位仗义的田螺姑娘出手相助了？应渊这个小人，都承认小人了，还干这么无聊的事情，没意思。我说你这个小乌龟啊，是我辛辛苦苦的带你脱离了苦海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对吧？你现在已经是一只大龟了，你能不能稍微的体谅一下你的恩公，不要乱跑了，好不好？你干嘛？你怎么了？你是不是体内燥热？要不然我给你扎几针。你在说什么呀？我是一个汉蛋，我听不懂你的龟言龟语。哎，算了算了，我还是让黑土来治你。你们这些水族小弟都一个德行，明明该你们哄我，每次都让我去哄你们。算了，能力越大，责任越大。
赶快住手！你这样下去会耗尽仙力，神形俱灭的。帝尊，我身负罪孽，更亏欠您的养育之恩，愿一命偿还，请帝尊成全。气换周身，汇集于胸，心无挂碍，神贯于灵。修齐天机，再塑昆仑。应元，速屏息收力。应元，应元。献血邪灵入体，那将是毁天灭地之祸呀！应元，你的血脉对于六界来说，是福还是劫？你醒了。姐姐，你恶根未尽，险些入魔，一旦仙力亏损，便压制不住魔性。帝尊，我想再试一次。若是仙力耗尽，堕入魔道，恳请帝尊赐我一死，不必息容。应元，你不明白，一旦你入魔，于六界而言，其灾祸不亚于整个魔界倾巢来袭。为何？帝尊，不知为何，每次徘徊在入魔边缘时，总会乱梦不断，梦里总会出现一些未曾经历过的画面，仿佛是在上古时。住口！倘若有朝一日，六界不再有隐患，你恶根尽除，吾会将答案告诉你的。应元，吾已将元神注入你仙灵之中，你要摒除杂念，不可有私。如若不然，你就是千古罪人。是。然且，你已化为风雨流云，望着这世间。放心吧，昔年之祸，吾必不会令其重演。上神领兵，必得凯旋；六界不惊，山河有宁。仙界万圣，神界万圣。仙界万圣，神界万圣。仙界之辈，乃天魔结界最薄弱之处。难道他们是想？你们先按原计划赶赴魔界，我有事情要去查验，稍后便至。众将士，出发！是。
你果然在这里。你们无法撼动结界，便想砍断神庙基础。若此柱崩裂的话，不仅会加深结界的裂痕，仙界也会因为瑶池水倾覆，陷入混乱之中。结界薄弱，这便是天意助我魔族逆转乾坤。纵使你是帝君，也没办法阻挡这结界之力消失。若没了这结界，哪轮到你们这帮神仙做六界之主，天帝做这六界至尊？玄香，若你不服神仙两界的统治，本君今日愿与你一战，分出高下。何须动用3界之兵力，大动干戈，祸乱6界？这对你来说又有何意？你错了，我才不在乎什么胜负高低，我要的是乱了这6界，害了这苍生。天道不公，我便毁了这天道，重定万物秩序。应元君，你高高在上，可你曾想过，平和生而为魔，就要挨你们仙族一头；平和我等魔族，就要受你等管辖。平和他天帝就能做6界之主，而我只配为奴。从来就没有任何人视你们为奴。冉青的结界，万年压在我魔族人头上，强制把我们隔绝在此死地。仙族使节成日下界窥探，你们仙族始终对我们魔族打压防备。我若不反，早晚为人鱼肉。万年前，若无帝尊平息创世之战，你们魔族早就灭绝。这些年，你们不断扩张自己的领地，偷取仙界法宝。为了不引起祸端，帝尊从来就没有成见。仙神两界，对你们来说只有恩义，并没有亏欠。我魔族宁愿不要这恩义，自己争出一片天地。原来你是以族人的福祉为借口，成全你自己的野心。到头来，这些族人都会成为你野心的陪葬。随你怎么说。此战谁胜谁败，我们战场见。这郡主何等高大！你用真身连接救符，这和螳臂当车有何区别？亲自打回原形，重则元神俱灭。云墨，他凤你也跟着凤，他好歹是个4眼汉丹，那又怎么样？而你只是条小黑鱼啊，朋友！投之以木桃，报之以琼瑶。我说过，我要与颜淡一起。天塌下来了，由我和他扛着。就算死，我要陪着他一起死。不愧是我朋友，好样的！好，死都不怕了，没有可以一起扛。还有小安静！先修天机。不行，上古修炼之法与今日完全不同，死记硬背，难得精髓。快，倒转运功！先在玄藏，再修天机。
气！你下界潜伏多日，想与应元里应外合，击溃我魔族大军。我们不是不知，而是要留你这鱼饵，这今日瓮中捉鳖。你与四大帝君向来竹爱分透，同气连枝，怎么如今他们连来为你收尸都不敢？玄香，5万天兵已经剿灭了魔都屯兵，你后方无援，认输吧。献我血肉，奉为神享，请此通天之力，逆转乾坤本源。
应元，你的眼睛。我没事。是我冲动了，没想到这九尾蛇，在万魔之眼的加持下，毒性会这么强。一旦接触，必定会渗入肺腑，必须立刻送往天医馆疗伤。不可，我是统帅，如今帝旨一事悬香在逃，我怎么能走？可是，你怎么样？我没事。出恶勿尽，你们快追！我军已攻破敌方后阵，玄香狼狈逃窜，此战我们已经赢了。如今你伤势要紧，拖延不得。是啊，应渊，我会派人立刻送你回天庭的。别废话了，战事要紧，快追去！去啊！帝君，你们这是在做什么？这是天医馆不让我们去探伤，河宫仙士心里忧急，只能将这仙灵挂上，寄托祝福。帝君若是能听到延续天宫传来的铃声，便知我们的心意。颜淡，你也挂一个吧。帝君到底是受了什么伤？他什么时候才能回来？天医说，帝君伤势关乎三界安宁，除了帝尊，其他人无权知晓。可我们不是其他人，我们受他照拂，与他朝夕相处，同喜共悲。如今他在天医馆，难道我们去上个药、去递个茶的资格都没有吗？若毒发入骨，神之皆亡，与妖魔又有何异？三界于我，同入掌中之物，如今就连一丧命之处都难以寻觉。褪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会走出一滴泪吞海银浪，执迷于遗忘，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乡，回过头为我生遗忘。催眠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情字落晚香，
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，应元君，燕丹，洗尽纤尘仍有你依稀模样，轮转中为思念疯长。帝君小人，你快点回来吧。等你回来以后，我去找你拍把片，到时候我故意输给你，让你开心，好不好？还有你的批封我还没有还呢，我写的信马上就要开演了，你答应过我的，你一定会回来看的。你是帝君，你不能食言。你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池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敢潇洒不敢浓。梦中有两人与共。是谁啊？竟敢夜闯偃虚天宫！你是谁啊？你找谁啊？小仙平时本本分分的，扶贫救济，从来没有干过害人之事。你是不是找错人了？没错，找的就是你。我变成这样，都是因为你咒我。平日待你不薄，没想到你竟然这样没心没肺。现在，我就要你偿命！你是哪个宫的仙士？怎么从上面掉下来了？此处可是藏宝阁，要不是李香已被禁术抬走，把守的天兵也撤了，我就要怀疑你蓄意偷窃法器了。快走！不，天兵大哥，误会了，我不过是一个小的仙士而已。你们今晚有没有见到其他人啊？有一个人就是头发这样，一个男的，有没有？什么人？难道你还约了人合伙抢劫不成？没有。要不我带你到天牢里找找？不用了，我走就是了。龟小弟，龙王的赏赐已抬走了，但是你放心吧，我会再想办法救你出去的。希望能来得及。云墨，你怎么才来？戏已经散场了。只要灯笼未灭，戏就不算散场。
仙魔大战都结束了，难道还要细作？别过来！此乃禁地，速速离去，不得将今日所见传出。帝君，小仙乃是藏法阁的小仙士，今日不是有意闯来，有意叨扰。您放心，我的口风绝对严密，不会将此事传出去的。神殊危险，我先将帝君您救下来再说。不用了，我只不过是一个罪人。我不再是帝君，仙魔之战，罪责在我。如今，我已经中了无妄之祸，无药可解。我愿自负于此，你不必浪费口舌。你怎么会如此想呢？您为天界做的贡献，大家都感恩在心。刚刚在瑶池盛宴上，先前听闻，有一个大胆的小仙士，想重演创世旧事，只为向帝尊求一份恩典。如今，他演得如何？可曾实现心愿？演出非常成功，得到了满堂的华彩，各路仙君都非常的赞赏。若是应元君到场的话，也一定会很喜欢的。好，实现了心愿便好。本君，我现在这副模样，不过是徒惹伤感，如此也再无遗憾。你走吧。小仙自知叨扰了应元君休息，自该弥补。看样子应元君应该是很喜欢那出戏，也十分的好奇。小仙记忆力特别好，那就让我为您说上一段吧。这出戏可热闹了，应元君听完，心中的郁结也可消除一二。若你想换得心安，自便就好。
陆明，你可算来了！快告诉我圣殿上发生了什么！我第一次见到颜代这么失落。颜代呢？他还完书便走了，我问他也没说。他跟我约好了一起去放仙龟，没想到我等他许久，却不见他。还来得及，我再去找找看。还好，还不算晚。应元君，这一幕已经演完了，我开始给您演下一幕。应元帝君。他们便是为六界创造新世界的英雄。这些英雄不在乎是否被铭记，因为他们，这个新世界便是他们树立的丰碑，而凡间的甘霖，便是上古诸神对这些英雄的悼念和感恩。你奚伟倡导的北冥仙君，是否也已陨世？仙魔大战遭遇了魔族的突袭，仙灵尽散，在瑶池盛宴前已经故去了。所以他才加了这场戏。你走吧，日后不要再过来捣乱。今日谢谢你的好意。应元君，我刚才演得那么卖力，您听完以后难道就没有什么感想吗？罪人之见，不足挂齿。既然您不想说，小仙斗胆想评论几句。在小仙的眼中，战争十分的残酷，是胜是负，并非一人一族的罪过。应元君创世，难道您就这么不怀念您亲手开辟的新世界吗？一点眷恋都没有吗？小仙斗胆，请应元君解了这神树的绑缚，早日回宫安抚大家。不用了。不要！你知不知道什么是无妄之火？火毒一旦发作，便会无法控制的伤人。你放我离树，不仅救不了我，还会伤了你自己。荼毒3界，你还不快走！怎么可能呢？你是堂堂的帝君，天医馆里有那么多医术高超的天医，一定会治好你的。我已经不再是帝君了，不要再叫我的名字。走！快走！我一定会想到办法，我一定会想到办法的。上啊！同僚既死，会已罪无可赦，助我了此残生吧。还好我在天医馆找到了这些千年玄饼，也不知道管不管用。从前在延续天宫，我盼着你有朝一日仙力尽失，让我好好捉弄一番。如今真的如愿，我却并不开心。如果可以，我宁愿回到从前，你还是那个神通广大、日日欺负我的小人帝君。
糟了，怎么结冰了？褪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会走出一滴泪吞海银浪，执迷于遗忘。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乡，回过头为我生遗忘。催眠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青子落晚香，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，遗忘岁月凉，洗尽纤尘仍有你依稀模样，轮转中为思念疯长。一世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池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敢潇洒不敢浓，梦中有两人与共。情不知所起，原来就是这种感觉。你曾说，若有一日我犯了情戒，你绝不容情。如今一语成谶，若你知晓我心，真的会为了天条杀了我吗？应元君，你醒了？哎，别动别动，快躺下，躺下。你做了什么？这些是热水袋，给你暖身用的。你刚刚冰浴伤身，若是不拿这些热水袋好好的捂捂身子，等寒气逼到了你的身子里，你就没有办法痊愈了。那时候走都走不了，就变成瘸子了。胡闹！啊，小心！你看我说什么来着？这不就瘸了？让你不老实！你的伤势还未痊愈，不要再这样多动多闹的。若是你真的觉得很无聊，我们不如给这屋子取个名吧。早就听说应元君你文采斐然，恰好小仙平日酷爱诗文，不如我们比试一下。应元君应战。既然你现在想不出来的话，哎，算了算了，那我先来写。这字迹，哼！我果然没有认错，真的是你。我想到了，就叫诞神殿好不好？这个寓意呢，象征着以后在此居住的人都可以晋升上仙。
这回该你了。九重天上，只有你胆大妄为，有如此性情。你怎么了，应元君？你没事吧？你为何有伤？我没什么，我昨天晚膳的时候，不小心把自己的嘴唇咬破。我晕厥前，他曾要渡我邯郸真气，这伤莫不是我所致？将死之人，纵是知晓你是谁，也毫无意义。我不能再伤了你。你今天怎么这么好心要给我疗伤啊？之前与刃魂剑灵相斗，把你的簪子弄断了，就当是赔偿了。这是陈花簪，万年灵木所化，有治愈疗伤的效果。把头伸过来。我们才相识几日，你又是送我镯子，又是送我簪子的，莫不是你不会喜欢上我了吧？啊，去哪儿啊？屋子的名字还没取好呢。身受忌讳，跌压荒颓，况如前景，不愿苟活。你最后用了谁起的名字？我在两个名字当中各取了一字，结合了一下。哪两个字？你还是不要知道比较好。应元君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往后，苍生安宁你来守护，你的安康我来守护。一心向死之人，纵览美好之物，或可对尘世重新生出热望。都说邯郸之花沁人心脾，可御万物，既能闻到花香，又可以压制毒性，他应该会喜欢吧。
地崖环境幽暗阴冷，不适宜草木系神仙修行。他常待于此，定有损耗。我终要身心俱灭，未能给你留下这一片寸光。应元君，你说真是奇怪了，这地崖一夜之间长出个莲池，而且里面开满了莲花。这屋子刚才还阴暗呢，现在一下阳光普照，真是一个好兆头。地崖阴气太重，植被不盛，怎会开出莲花？是真的，我不信，我带你去闻。来，这边，走吧。慢点儿。这幽香可真好闻啊，比起瑶池的莲花也毫不逊色，甚至更妙呢。应元君，你看啊，这荒芜的地崖当中都可以生出这么好的莲花，你也要更加有信心啊。香气熏人，惹人心乱。那我带你回屋吧。屋里闷，出来透透气罢了。死鸭子嘴硬，明明心里很受用嘛。来这边看看。前面这一片就是莲池了。应元君，这地崖早晚都会草木繁盛，生机盎然的。这么美的景色，若是你能够看到、感受得到，你一定会充满生机的。我看不见这景致，别再浪费你的口舌了。没关系，我有办法能让你看到。虽然你看不到，但是你可以感觉，靠触摸去感受。想象前面是莲池，池子里面开满了莲花，左边是粉色的莲花，右边是金色的莲花。在这些角落里面，还有一些羞羞答答的小家伙不肯出来见人。就像你的眼睛虽然看不到，但依然可以看到我一样。心已慕君，唯愿相守。应元君，你看到花了吗？待罪之时，将死之人，我一无自有，怎能给你希望？没有，我的五感已退失，看不见你所画的是何物，不必再浪费时间了。慢点儿。到了。神兽不日便有枯竭，来此地做什么？这不还没枯吗？而且我给你做了个秋千，让你玩玩。来。你要是只是拉我出来寻开心的话，那我便回去了。啊，你这个人
活了千百万年岁，可曾有一刻是真正开心过的吗？不要再做帝君了，就做一个童稚小儿吧。青丝缠入指尖，也迷失在那些不堪一击。流水东去，一往唏嘘，看温柔无助般可惜，还不自禁的一并交出去。怪时光风逝，红尘沙砾吹向你，心字涌入潮汐，频频问起，情之所寄，只怕眼角泪滴，一次溶掉你背影。我的绝情，我的誓语，我的全部都偏向你。春秋来去，一往而深，向你前行。泪在沉香人尽，尘埃落地，人有期许。自与大梦不醒，就往浮云皱皱细细。沈月芝，沈月君，沈月君，你不会死的，你一定不会死的，我会救你，我一定能想办法救你的，我。此生有过茅屋相守的时日，我依然无憾。你又在做什么？我最近在神庙为应元君祈福。他们说，有受助人的发丝会更加的灵验。发丝用处多多的，凡界有一个传说，如果两个相爱的人把自己的发丝互结，便可以缘定三生。我不信这些歪门邪说。东西还来。哦。你焚的是什么？为何这几日火毒发作的次数减少了？就是普通的沉香而已。什么沉香？竟能压制火毒？为何我从未见过？我平日里喜欢研究这些，你平日里不关注，自然没我懂得多嘛。此物颇有禅机，因香而死，因死而成香。可见这世间没有绝对的生死。你看，连小小的沉香都会历经轮转，发出余香，何况你呢？应元君，你一定会度过劫难，浴火重生的。不必在我身上浪费更多的时间。即便能延缓毒性，无妄之火，它也无药可解。若我说有药可解呢？你什么意思？我在天医馆听到天医说，
这世间有一物，名叫四叶汉蛋。住口！谢幕之战，我未战死，已经是罪孽深重。其实众人各有其名，若要是拿我的解说去换活生生的人命的话，那么我宁可万死不复。你休要胡来，听到了没有？你怎么会如此生气？答应我！好，我答应你。那你不要动怒了，你不要动怒了。我没有动怒。应元君，不要跟来。还要生气？风灵咒一出，此时5日之内必将枯死。为何？是颜丹。应元君，这地崖早晚都会草木繁盛，生机盎然的。这么美的景色，若是你能够看到、感受得到，你一定会充满生机的。真是糊涂！这树枯死也就罢了，何必耗费仙力去维护？应元君，我的小伎俩终于被你发现了。虽然神术是假，但我祝愿是真。希望你康健安好，再不要有相死之念。颜丹，我该拿你怎么办？我又该怎么办？天庭守戒便是不容有情，你绝不可重蹈你母亲的覆辙。3位帝君都死了，我也站不动了。应渊，你在哪儿？小人帝君，为了我，活下去好吗？我不想你死。这时又莫诺谢幕大战了。应元君，我们已经赢了，别怕，别怕，我在呢，我们已经赢了，别怕了。陆明，我之前让你帮我找的4大帝君的史料，你帮我找到了吗？你好好的研究这些干嘛？你要写新话本？不对，你这愁眉苦脸的，又闯祸了。我现在才知道，有人愿意被救也是一种善解人意。对了，你之前跟我吹牛说你有个宝贝蛾子，可以将他人带到其他人的梦中，真的假的？什么蛾子？它叫小梦蝶，同你一样是上古生灵，珍惜的紧呐。只可惜我养了几百年，从未破茧。这个小家伙这么难伺候吗？何止是难，
他注定在九重天上。哎，你问这个干嘛？你可不可以把这个借我用用？哎，你放心吧，我可是得到北冥仙君的真传，连于墨都是我拉扯大的，小小的蛾子不在话下。你就借我用用吧。有人老是做噩梦，我想去他的梦里保护他，你就给我吧。好吧，谢了。应元君，我发现了一件大事。总是这般毛毛躁躁的。我发现了3日后便是你的生辰了，到时候我们好好庆祝一番吧。帝君万年不死，从无庆生一说。你若真想为我庆生的话，不如待我身归混沌，天际之时，变成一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又开始唠唠叨叨的了。也许这是你此生最后一个生辰了，你若是不答应的话，你也知道我这个人是有多难缠的。怎么样，我给你准备的这个礼物独具匠心吧？棺椁过大，甚是浪费。我就是为了让你从简入奢，以后那种小的棺材你都不想躺了。何况还有我陪着你，以后你就不会孤孤单单的想走了。干嘛？下力不就不要逞强了吗？手，放肆！应元君，我用小红纸剪了一个小人，跟你长得一模一样，你摸一摸。别捏坏了。还给我吧。等着啊。这个就算应元君的葬仪了。这个小红人替你凤凰涅槃，而你现在是浴火重生。我知道帝君你万年来都不庆祝自己的生辰，那今日就当成你的重生日来庆祝吧。你这一套一套的，都是跟谁学的？应元君，生辰快乐！这个生辰对你来说，也许跟你之前的生辰没有什么区别，可是对于我来说，却是第一个能为你过生辰的日子。在别人的眼中，你是威震八方、护佑3界的大英雄，可在我的心里，应元君是一个固执、懦弱、宁愿去死也不敢好好生活的人。可就是这样的一个应元君，比我在传说中听到的，在高高的帝座上远远望见的应元君更加真实。应元君，我唯一的愿望
便是希望你可以放下所有的束缚。你不是谁的英雄，也不是谁的血脉，你只是你自己。我希望你可以做一个无忧无虑的普通人，应渊。今日并非平常，过往万年，我的每一个生辰，都是在公务和战火中度过。这是唯一一次例外。谢谢你。别动！放肆！啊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是人家凡间有传说，说如果拿到神仙的睫毛许愿的话，便可以心想事成，真的。哦，是吗？嗯。那就一起试试吧。天命顺应，生死莫逆。我一己虽身，别无所求，唯愿严胆他，永保喜乐，一生无忧。各路神明，请你们一定保佑应渊君战胜火毒，康复如初。无论他有多想求死，都不要听他的话，拜托拜托。应渊君，你许了什么愿望？你怎么了？应渊君？应渊君，没事吧？我说那两个小女娃仙骨奇绝吧，不仅把满池莲花都引开了，还引来了最不爱看热闹的应渊君。应渊君好不容易抽出身来休息片刻，仙君这么一说啊，他又该回去换布防了。应渊君，6界一切太平，什么都没有发生，你终于可以不用背负那么多东西了。你看，那边是北海，那边是东海，中间的这一片是凡间的大山大川。我从来没有去过凡界，好想去看一看。从此以后，你不做帝君了，便同我做一个逍遥的散仙吧。到时候，我们一起踏遍3界4海，经历4时方物，看遍凡间烟火，好不好？好。我们慢慢的走，慢慢的看。嗯。原来你也可以笑得这样开心，究竟梦到了什么呀？应渊君，
都又发作了，我绝不能在这个时候扰了他的好梦。虎毒竟也深到这种程度了，你究竟是怎么熬的？不行，应元君。几万年来，我从来没有像现在这样在人前试探。唯与你不同，是你让我明白，我也可以做一个自由自在的人。此处有山峰，奇景各不同。你和我一起去看看吧。我从未像此刻这样开心过。其实你可以隐瞒，但我一直知道。若有来生，你还会出现在我身边吗？翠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会走出一滴泪吞海银浪，执迷于遗忘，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乡，回过头为我生遗忘。若有来生，我一定不会放手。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，遗忘岁月凉，洗尽纤尘仍有你依稀模样，轮转中为思念疯长。一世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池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敢潇洒不敢浓，梦中有两人与共。
别后一山我下转月球，山海无路万心中，欲别还休，几时都不够。情人微袖烟火岸上有白首，一朝天涯傲红豆，去到人间锦绣好时候，黯淡才开人厮守。吐气。娘子，你叫谁？你呀，你是我3书6聘娶进门的娘子。这是应元君的梦，我偷偷溜进应元君的梦，占了应元君这么大便宜，日后若被他发现，不会把我送上天刑台吧？娘子现在后悔可晚了，在地衙茅屋中，是你扰乱我心弦在先。你心悦的人，当真是我？在地衙之时，若不是你，我早已灰飞烟灭。那个时候，我一心求死，但也曾想过，若有幸能活下来，定能抛下一切，娶你为妻。如今，我已经不再是应元帝君，今生今世都要和你在一起。千丝共挽，情动山河。今日，你我便定下3生之契。往后余生，白首相携，永世不离。我从未见过应元君之前。你叫我什么？夫君。我是说，夫君你以前从来没有这么笑过。那是因为我是帝君的身份，有失先锋啊。这笑因娘子而生，万年颜面尽毁，娘子可是要对我负责呀。没想到帝君脸皮厚起来，比我这个小小莲花精还厚。真没想到，你我还有今日。
这个梦简直太美好了。你想不到的还有很多，我只愿你长梦不醒。擦干净一点啊！好嘞，夫人。哎呦，哎，喝口茶。哎，小心烫。这个地方。好的。力道怎么样？再使劲一点吧。怎么样？这儿。好，这儿。夫人想吃哪个？这个。好。怎么样？不好吃。不好吃啊？那不好吃就换一个。想吃哪个？尝尝这个。来。哎，怎么样？怎么？太淡了。太淡了。行，那难吃就都不吃了。小宝宝最重要。过来。干嘛？美男计这招对我没用，重新去做饭。夫人。狗蛋，娘亲，我没有，我这就把隔壁富婆的胡子摘回去，你不要告诉爹爹。嘘，娘亲这次是要跟你一起离家出走的。咦，爹爹居然胆大破天，连娘亲也敢骂了。不是啦，只是每次你离家出走的时候，你爹爹他都使劲折腾我，我怀疑他是故意的，但是娘没有证据。什么叫折腾？爹爹用戒尺打娘亲手心了吗？这倒不是啦。总之这次我不能让他得逞。走，娘亲跟你一起走。哎，你个小狗蛋，又要离家出走是不是？这次还拿了2件行李，如果没被我发现的话，你得闯多大的祸呀你！娘亲。行了，都别装了，回家吧。不是，我这次真的是无辜的。无辜的？你就不要再言传身教了，否则我不介意用戒指打你的手心哦。你什么时候打过我的手心啊？在你骚扰我、折腾你的时候。你都听见了，孩子还在呢。都怪时光风絮，红尘沙里吹向你，心字涌入潮汐，频频问起，情之所及，只怕眼角泪滴，一次融掉你背影。我的志气，我的誓语，我的全部都偏向你。守着春秋来去，一往而深，向你前行。泪在沉香燃尽，尘埃落地，仍有情。
去，两人美景总相遇。风凉半醒，冰声一地，不放肆与大梦不醒，就往风雨照着细细。应元君，你醒了？昨夜你给我喝的是什么？酒茗如愿，是我自己酿的。我希望你可以梦到一个美梦。昨天晚上，你梦到什么了？我并未做梦。并未，可我明明……明明什么？明明没什么。应元君，你怎么了？走啊！应元君，走啊！我不走。走啊！不！应元君！应元君，开门啊！应元君，你现在不能再施任何法术了，你身体吃不消的。你放我进去，我可以帮你。应元君，开门！开门！开门啊！应元君，开门！开门！应元君。应元君，你怎么能瞒着我们干出这么多傻事啊？又是万幸，又是天雷，你还能醒过来吗？恭喜帝君康复回宫。你竟还是做出了这种傻事，
颜淡何在？颜淡他不知现在何处。帝君，妙法阁的止息仙子用半颗汉淡之心替您解了火毒。止息仙子为了救您，私盗法器浮玄鼎，现下正在天星台受刑。帝君，是否前去看看？帝君，你终于复明了。若我当初勤勉修炼，早些白日化形，便不会让你独自一人剜心，更不会让你被天兵押上天星台。你若有事，我永远也不能原谅自己。小黑鱼，我还是第一次在白天见到你啊。你知不知道，你差点就带着半颗心死在天星台了。我们是什么关系？剜心这么大的事，怎么都不说一声呢？你把我们当什么了？你们都知道了。放心吧，我们上古一族没有那么容易死的，我们可厉害了。你看，我现在只剩了半颗心，我也能安然无恙地躺在这儿，享受你们的贴心服务吗？你得意什么呀？方才于墨带回来，你知道你那样子有多吓人吗？以后不许再做这么危险的事了。知道了，我的老母亲，唠唠叨叨的。我去给你端碗汤喝。好了好了，以后我去干嘛都带着你，好不好？你这条小黑鱼，我可喂养了你上百年，我亲手把你养大的，不剥削你，让你孝敬我一辈子，我怎么舍得死啊？看在我也是你的老母亲的份上，你就别生气了，好不好？什么老母亲？那你说，你为什么要替芷溪顶罪啊？唉，姐姐是为了我，才私自挪用法器的。我不能让姐姐替我去受罚。应愿之呢？他现在可好？他人在哪儿？他回延续天宫了。太好了，我想去看看他。仙灵受损，心脉皆乱，既是剜心之象，又有雷行之景。纵然所有证据都指向你，但我这颗心告诉我，绝不是你。芷溪，是你救的我。是我，为了帝君，芷溪甘愿做任何事。那你的声音为何与那时不同？帝儿初见，我知道帝君不想让任何人看到你当时的窘困，
我怕声音会暴露我的身份，所以才施法变换了嗓音。帝君，你可是怪我故意隐瞒身份，又自作主张的剜心相救。我只是不忍看见帝君就此身归混沌。这个不离镯虽然碎了，但这是帝君所赠之物，所以我又重新修补了一番，日夜都不曾离身。他手握不离镯，又对我与严丹的事知之甚多，到底是严丹授意，姐妹商议后的有意为之，还是只惜冒命顶替？你说你叫于墨？是啊。敖轩说你无缘无故的打了他，对于这一点你可承认呐？是我打了他，敢做敢当。哼，既然敢做敢当，那就受我3掌，闭门思过。打吧。元帅，他有问题，你怎么能这么简单就放过他？敖轩，今日他与我交手，发现他灵力强盛，绝非平常，且他早已化形成功。既然早化出人形，怎么此前的玄心崖没有人见过他？我怀疑他根本就是魔族奸细，有意潜藏。敖轩，化形之后为何隐瞒不上报？您要是问我，那我可就实话实说了。在玄心崖服侍的严旦仙士，曾无意间将敖轩丢入池中，把我砸伤了。这一砸可不要紧啊，让我完全没有办法恢复人形。您可知道，那个是我恢复人形最关键的一个阶段，所以我就没有办法化成人形，然后我便心生自卑了，所以就没向您汇报。这确实是我的不对，但是如果您不信的话，您可以去问世云仙士。如果您要再不信的话，他和严旦仙士还一同在这儿找过敖轩呢。敖轩，你砸伤过他？好像是有这么一回事。原来如此，严旦我可是见识过的。别说严旦敢砸你，就是龙王他也敢砸呀。对，如此说来，你差点毁了他的修行，他因此打了你，情有可原嘛。他在狡辩。我堂堂东海龙太子，身负龙族神力，若他只是一条普通的黑鱼，怎么可能先于我修炼成人啊？玄心崖里除了我们水族之外，还喂养着其他灵兽。按你这么一说，大家都是魔族奸细了。怎么连你也帮他说话？因为本来就是你有错在先啊。就算他不是魔族奸细，他身份也一定有问题。你给我等着，总有一天我会揭穿你的老底。哼，够了！玄心崖是什么地方？吵吵嚷嚷的成何体统？你们几个擅自斗殴，不知悔改，扰我清梦，通通受我3掌，然后都给我滚回去，闭门思过。任凭处罚。是。我也要受。怎么，你也想挨一掌啊？是。滚！
芷溪和帝君坐在一处真的好般配啊，好似从画卷里走出来的一般。是啊，芷溪为了救帝君，不仅剜下自己的半颗心，还承受了9道雷刑，真是太感人了。日后一定会留在延续天宫吧。虽然芷溪对帝君有情有义，可是天宫规定神仙不能相恋，唉，真是太可惜了。这位仙子姐姐，我想问一下，你们刚刚说是芷溪剜了半颗心给帝君？是啊，颜淡，你真的有位好姐姐，全宫上下无不感激她相救帝君呢。只怪芷溪仙法不勤，没能将这几道裂痕修复完整。帝君可有什么办法，能将这部力拙恢复如初？过去茅屋中，你并不唤本君帝君二字。当时帝君并不知晓我的身份，那一隅之地也别无旁人，地位尊卑自然有所淡化。而如今帝君已归位，芷溪不敢有半分僭越。帝君，青云仙士正在门外看着呢，难道帝君要我还你小人吗？对了，偷盗福轩鼎一事，迎等长师十分不悦，帝君可否收留我一段时日，待我把伤养好后，再回去请罪？